大家好，这里是福建福安。今天是我们环游中国的第9天。昨天呢，我一个人去这边天马山公园。今天呢，也还是下雨，大家看地板上湿湿的。但是呢，我们为了让小朋友更多美好的回忆啊，因为小孩子才3、4岁嘛，小的一个还没3岁，2周多。那么，希望他以后看到这个视频呢，能会心一笑，能很开心，能让他知道哦，我以前来过这里就可以了。今天这个家伙吃饭呢，又要爸爸喂喽。哎呦，还有这么多没吃掉哦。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出发。今天我们直接走小道上去。1、2，姐姐又要别人抱喽。1、2、3、4、5。小朋友没见过松鼠，很好奇，一直追着松鼠。稍微停一下，让他们吃点东西。我们还是先到天坛场市这个小门过。这几个寺庙道观全部连成一片，可能是疫情关系呢，这个东岳道观呢现在是关闭的状态，确实是这个疫情的关系呢。这边有一个文庙，供奉的是儒家文学的一些先贤。这是什么植物吧？有没有知道呢？看向仙人掌。这边这个是五福楼，建设的非常的大气。哦，原来这上面有个很大的钟，下面呢是一个民间艺术家协会，都是关着门的。吃点东西休息一下。门门龙龙，真是非常漂亮。原来呢，这2个呢是对外出租的一个共享茶室。来看上面福安大白茶，还有茉莉花茶。这边呢是100多的一个费用，是看不到这外面的风景的。像这一边呢，一个塔阳功夫，来看这边，可以走到外面去看正面的风景。这个200多，边走边吃，好吃吗？看鸡翅吧。要吃吧？好吃不好吃？面包。好吃不好吃？说。超级好吃。没说的没得吃，给我吃一个吧。好吃吗？他们在唱情歌吗？好湿啊！一头鸡养在这里是吧？对。等着被吃掉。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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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点，婆婆吃一个啦！这小狗一直跟着我们，小朋友会给它喂食。哎，对的，很棒，自己走哈。还是4只脚爬得比较快啊。这里应该是这边最高的山上的一个寺庙，或者道观。烟雾境界，这个是仙宫，我们上去看一下。天马仙宫，心诚则灵，有求必应，化尽幽兰。上面供奉的是什么仙君吧？这边供奉的是天马山马氏大德真经的灵位。这个天马仙宫后面呢，还有个三清殿，大家看三清殿。这里面供奉的呢，就是元始天尊、太上老君、灵宝天尊。
这个雨后的植被呀，显得特别的翠绿。哇，真好看！但是搞不明白这边为什么又有个观音阁。好了，这个天马山啊，我们逛的差不多了，准备下山。那么我们下午呢就要去下一站。这下山健步如飞呀！哦，精力很旺盛啊！今天中午是我哥掌勺。哇，好香好香！东西整理收拾一下，我们就准备出发了。来，一起来，梦溪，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卫生呢已经清理干净了，也把这边打扫得很干净。之后呢，趁着这边有水，把这个车给洗一下，我们就出发了。我现在呢到了西塔村，西塔村又被称之为中国最美葡萄沟，大家看上面几个字。那么它这边确实是种着非常多的葡萄，连河面上都种着葡萄啊，这个就有点夸张了。大家看一下，是在河上啊，我就不知道他们是怎么采摘的，这怎么采的呢？我们来的时间不太巧，可能再过2个月，这葡萄就成熟了。这个葡萄刚刚才冒出了一点点。那么它这边呢，属于畲族的一个少数民族的一个村庄。那么大家看一下那边都是一些他们这边特色的一些建筑，我们明天再去看一下。感谢西塔村这边呢卫生间可以充电，给我户外电源补一下电，感谢。我们飞一下无人机，看一下它这边美丽的风景。小家伙们认识了2个新朋友，2个小朋友来参观我们的房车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明天的生活更精彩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关注、点赞、加评论。再见。